大家好，我是小鹅，今天分享一下五花肉不一样的做法。我们首先切几片葱，再来切几片姜，准备1颗八角、几粒花椒。五花肉洗净之后，冷水入锅，放入葱、姜、花椒、八角，大火烧开，撇去浮沫，然后盖上盖，继续煮至能够用筷子轻松插透，大约需要半小时。捞出，自然冷却。切一点蒜末，放入碗中，放2勺辣椒粉，1勺熟芝麻，半勺五香粉，浇上热油，香味激发出之后搅拌均匀，放2勺生抽，1勺陈醋，少许盐，花椒油、小磨香油，搅拌均匀。五花肉不烫手时，切成薄片，放入盘中，加上料汁，然后再撒上葱花，特别好吃的蒜泥白肉就做好了，肥而不腻，香辣开胃又过瘾。这一盘我实在没忍住，全吃光了。可以下饭下酒，也可以用生菜包着吃。过年大鱼大肉特别腻，没胃口时，可以试一下这种做法，开胃解腻，好吃又过瘾，赶紧试一下吧。